喉咙痒痒，一直咳嗽不会好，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有个顾客来找我的时候告诉我，燕啊，我的喉咙一直痒，我一直咳嗽，我已经没有喝冰的，没有吃冷的，那种凉的菜，像干宫大白菜我都没有吃了，可是我的咳嗽还是不会好，他爽爽就咳，爽爽就咳，我应该要怎么办？在做了1对1的咨询过后，才发现这个顾客有吃高血压的药，可是呢，他的药吃错了，所以呢，就会导致他的干咳问题不会停止。他换了药，换了3次，终于换对药了。他现在没有再咳嗽了。你学会了吗？我是燕，你的饮食规划师，让你在享尽美食的同时，拥抱健康。